我叫蝉，一直会做饭的猫。今天是主人的生日，准备给他一个惊喜。先准备一道下酒菜，先把食材准备好。放在一起搅和搅和，简单又美味的小菜就做好了。开瓶820的 Real， 主人一定会感谢我的。蝉真棒，生日快乐，干杯。蝉，你怎么脸红了？居然喝醉了，下次不让你喝酒了。